阿弥陀佛，各位大德，今天要跟您介绍的是观世音菩萨成道。农历六月十九是观世音菩萨成道的日子。何谓成道？就是领会佛道而得证正果。依照佛经所说，观世音菩萨早就已经成就佛果，佛号为正法明如来。为了帮助众生脱离苦海，倒驾慈航，成为了观世音菩萨。还一方面帮助释迦牟尼佛弘法，化身千百亿，千处祈求千处应，能救度一切苦难，听一切世界声音，没有一点烦倦，毫无怨言，慈悲智慧不可思议。另一方面，观世音菩萨也在极乐世界协助阿弥陀佛说法，是西方三圣之一，阿弥陀佛的左胁侍。在未来无量劫，阿弥陀佛入灭涅槃之后，观世音菩萨就会在当天下半夜成佛，名号普光功德山王如来，继续运持西方极乐世界的正法。提到观世音菩萨在中国的渊源，就不得不提到1500多年前南北朝时代的妙善公主。妙善公主是春秋五霸之一楚庄王的第三个女儿。由于这位三公主出生时天降祥瑞，而且长相端庄娟秀美丽，自带清香，有异于一般寻常的婴儿，因此楚庄王给三公主取名妙善。根据记载，楚庄王不尊重三宝，膝下只有三个女儿，大女儿妙言，二女儿妙音，小女儿妙善，三个人都长得非常美丽。妙言妙音就和一般女孩子一样，爱漂亮，喜欢各种新奇有趣的东西，到了婚嫁的年纪也会主动注意是否有合适的如意郎君。但是小女儿妙善明明贵为公主，却过着相当朴素的生活，时常到寺庙参拜礼佛，甚至向父王提出出家的要求，把楚庄王气得半死。楚庄王无奈，只好假意送妙善公主到白雀寺出家，暗地里却指示白雀寺的住持慧真法师要设法为难妙善公主，使她回心转意。没想到妙善公主在白雀寺苦修之后，道心更加坚定。楚庄王一怒之下火烧白雀寺，逼妙善公主出寺还俗。慧真住持让全寺僧人掩护妙善公主及她的仆人从水道沟中逃出，并且告知火珠山是公主修行正道之地，而白雀寺和全寺500多僧人就在大火之中全部化为灰烬。妙善公主来到火珠山上继续修行。三年后，他的父亲楚庄王突然得了怪病，找了全国各地厉害的医生都没有办法治好他的病，百药无效，病入膏肓。这个时候，皇宫前突然来了一名僧人，说他手上有个能药到病除的药方，只是药引有点困难，因为要用尚未婚配的亲生骨肉的一只手和一只眼睛才能够治好。楚庄王一方面不舍得女儿们为此牺牲，而一方面却也还是想要活下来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宫门卫兵报告说，有一位道仙带着一名童子，声称自己的手和眼与大王的亲生骨肉等同，也能够治好大王的病。
楚庄王喜出望外，急忙相请。不过卫兵回来的时候，这位道人已经将双眼抠出，又自断左手之后，早就已经不见踪影。楚庄王的夫人宝德娘娘接过手眼之后，一眼看到断臂左手手心的胎记时，骤然痛哭了起来。她认出这是妙善公主的左手，妙善没有被烧死，还活在这个世间。夫妻俩感叹还是妙善最孝，非但不记恨父母火烧白雀寺，还舍身救父。妙善舍了手眼救父之后，回到火烛山上，因为大孝而感动了天地。但见燃灯古佛含笑在天空，妙善也自觉功德圆满。三天之后，就是农历六月十九，他将要成道。楚庄王得知消息之后，率领文武百官和御林军数千人，以及慕名而来的数万百姓，早早的就来到了火烛山上，抬头仰望着眼前这位慈悲善良、仁爱至孝，又能给天下苍生带来福祉的传奇公主。他们多多少少听说过佛法，但从来没有听说过什么正道，根本不清楚，也想象不出来修佛正道之后对自己和对天下百姓有什么好处。他们许多人是怀着好奇的心理，想要亲眼看看这些。一向以端庄秀丽著称的美丽公主，明亮有神且善解人意的一双大眼睛不见了，空空荡荡的眼眶里不停地渗出两行星血，纤纤洁白的一双玉手少了左边的一只，左手关节处还不停地往外流出鲜红的血滴，染红了妙善公主的衣服。可是妙善一动也不动地安详盘腿端坐在那里，好像什么事情也没有发生一样，没有丝毫的痛苦。接近中午时分，奇妙的天月由远而近，无数的天神在云端里也现出真身，他们都合掌立于彩云之上，无数佛菩萨身带七彩的光环也乘祥云前来赞叹。一只凤凰带着五颜六色的光辉自西天而来，口中衔了一只宝瓶，瓶中插着一只翠绿的杨柳，飞临妙善头顶的时候，宝瓶缓缓落下。而就在宝瓶落下的瞬间，妙善轰然地从头顶跃出，手眼自全，霎时异香阵阵，笼罩了满山片野。只见妙善头顶放着七彩的光环，左手持宝瓶立在虚空之中。妙善拔出碧绿的柳枝，沾着宝瓶中的甘露洒向民众。人群中不知谁说了声观世音菩萨，一时之间观世音菩萨的呼声在人群当中传开，呼喊声浪覆盖了群山，震动了天地。妙善公主成道之后，山上的异香也因为数月不散，于是当地的百姓就称这座山为香山。西安耀州的大香山寺也就成了中国最古老、最久负盛名的观世音道场。以上就是观世音菩萨成道的故事。南无阿弥陀佛。